今天要带我儿子去医院一趟。上次发他睡觉的视频，很多人说孩子张着嘴睡觉，可能是腺样体的问题。我妈也说儿子睡觉经常打呼，加上我表姐家的孩子也是这个问题，过2天还要手术。表姐说，要是真有这种情况，还是要早一点看。早期的话吃药治疗就行，要不然严重了还要手术。趁着我还没回北京，今天正好星期六，带他去检查一下，放心点。起床先来洗漱一下。这2天后台有很多姐妹跟我要这个牙膏今天我就出个视频。它这个是美国 RO 进口的牙膏，很多姐妹应该在超市里边看到过。超市里边一般1支要卖到59块钱，然后我们现在又有活动了39.9块拍1支发3支。到手是3盒，而且每1支都是贴有美国这种进口的标签的，真的很好用。尤其是有些姐妹爱喝咖啡的，或者是老公喜欢抽烟的，都可以用这个牙膏，真的可以让咱们的牙齿美白提亮。它这个膏体是这种灰白色的，里边还添加了倍长碳因子和活性炭，这2个成分可以深入牙缝去吸附牙渍，可以达到以黑吸黑、以黑换白的效果。去年我推荐过一次很多姐妹都反馈了，效果很不错。还是一样，你们收到牙膏以后呢，先拍一下牙齿的这个照片，然后用一段时间，你再拍一次，真的会有明显的效果。趁着现在有活动大家可以多囤几盒。